今天跟大家聊一聊角色强度的评定啊。老规矩，先叠甲。本视频的理论基础仅代表我本人，也就是我小狼。相对于这些年的一些解说经验和对高端局、中端局以及对民间玩家的选择和一些胜负数据的对比，再加上通过各项能力来评定角色的强度，所以在今后的角色介绍中啊，可能内容上会稍显不足。之后呢，我狼也会做各种角色的排名盘点、角色的热度盘点等等内容，敬请呢大家期待。因为前2期的八神和草剃啊，作为游戏双主角的设定，我狼制作过程中呢内容比较松散，毕竟万事开头难嘛，制作经验不足，遗漏了很多需要填充的内容。在本视频会进行对2个角色内容补档，随着不断更新，为避免以后遗漏重要内容，也会在一些特殊篇章进行补充，希望大家理解。在这2期视频的留言中啊，有一些留言比较有意思啊，就是大概说呢，角色强度的排名不是以前的那种2神3兽小5强了，比如好多小伙伴们说大门现在明显是5强级别，相反龙2猴子啊反而比较一般，因为是5强，对吧？你龙2猴子再强，可你主要玩的人比较少，如果真厉害的话，为什么用的人少呢？所以说呢，说明了一定问题。我知道你很急，但是你先别急。角色的强度啊，我们是以单挑为主，我狼也是大致上按照单人能力去评定，3人组合的强度比较复杂，我们以后专门开坑盘点组合强度，而且不是每个玩家都适合进攻型、防守型、华丽型的相关角色，再就是有各样的因素，比如角色克制等。这样，本期视频就来给大家伙细说一下，这游戏角色里啊，到底有哪些可以作为强度评定的标准。1. 上手难度，也就是基本功。基本功对职业选手和平民玩家啊都非常的重要。比如我跟大家伙说的啊，八神强，首先八神就是上手比较简单，即使是鬼步的理论知识，现在也很好理解，就是武器的时候呢练8、9杯，往前按着走嘛。打特定的角色，比如说大门、包子、特瑞是可以有不可防御波的啊，也就是说鬼步过去重手接葵花3式，再接上一个不可防御波。再举例的话呢，就是2阶唐红丸、克拉克这样的角色，上手难度呢不要太简单，但是角色的上限呢就没那么高，纯看套路啊和反应速度。同时龙2猴子这样的强力角色没有手法啊，真心玩不了，因为机制问题，所以上限特别高，操作难度啊超级大，所以入手的人呢比较少，玩的人自然就少了。仙鹤呢对控制节奏的把控也是难度很高，大门的 bug 阵呢首先你就要背，而且呢你心态要稳，要猜，要预判对方的反应，需要大心脏的玩家去操作。大猪的上手呢虽然说不难，但是各种拳脚啊之后啊都要带上一个无责任的指令头，也就是说无论对方近不近身，我指令头必须要输入，毕竟呢没有指令头的失败动作。再就是呢转球取消的手速和控制对方的节奏。2. 牵制、防御、进攻能力。这里的牵制啊，包含了拳脚长短和判定、无责任指令头和投技的距离。例如大猪、真气加射、大门、克拉克、玛丽，他们的拳脚和投技都很远，适合打牵制，既能抢招判定、对空防御、对地防御、跳跃和灵活度啊，这4个条件呢，比如八神、红丸、包子。进攻的话呢，堵厕所的能力，压制对面的角落出不来的即时能力，比如东丈、千鹤、八神。3. 制晕能力，用于实战中明显打晕能力啊优于其他角色的，例如八神、千鹤、草剃、东丈、特瑞、龙2等这些角色啊，都是连段和压制能力出众，类6点重攻击的连段制晕在对局中啊比比皆是。当然，例如板崎良，虽然说制晕能力超级强，但是毕竟啊实力太弱啊，上不了场也是非常可惜。其他的多少因为打击头、指令头的连段啊，也就是说打着打着就开始接投技了，导致呢制晕能力不足，但是呢也未必就不能打晕人，比如大猪、大门、真七、李克、红丸啊，对吧？这些人制晕能力倒是还行，但实战当中呢总是感觉啊打牵制的偏多啊，最后呢你像啊接必杀、接指令头必杀、接雷光拳，就显得啊打晕的时候就很少了。4. 集气能力，首先要说的啊就是无责任集气，这里包含了压制对方的时候出招大多是练出来后无责任的，比如说没风险，打到对面啊，即使对面防住了也可以加气。
发波类的，远远的发波牵制，典型就是东丈、千鹤这两个压制活阎王。旋风和祝词都可以当做一种牵制的发波使用。八神和包子、李草就不用说了啊，这就正常发波了，一样的洗礼啊。这些人呢，可以在对方毫无办法的时候呢，无责任加气，你不进攻，他们就步步为营。有气儿的呢，就可以刚 CD 或者能量闪身去找机会。有时候啊，这一颗气带来的收益啊，大到真心无解，把你崩进角落，对吧？开始压制，或者是能量闪身闪到你身后，给你打一套，直接就扭转战局，那非常的厉害啊。弱势群体呢，典型的就是真七加射大门这俩哥俩啊，这个之所以介于五强和小五强之间，就是因为他们的各项啊都很出色，但是没有无责任加气，压制起来呢也不是那么行云流水，靠的是自己的特殊能力啊，比如说真七的重腿啊，大门的这种压制来猜对方银行卡密码。大多数的气儿呢，全靠前面的队友去接济。你再看看人家龙二啊，山崎大队长自己撸就能撸3炸1，这想当年包王和华阳这俩人都给我撸睡着了个屁的啊！猴子呢也是各种飞，导致集系能力啊超级强。更细节的方面呢，我们还是放到单独的人物志篇章去说吧。5、伤害能力。众所周知啊，爆气可以增加伤害，但是我们这里讲的是人物的基础伤害啊，比如大猪的伤害就很高，同时呢防御力也高，但是连段呢欠缺了一些。猴子的连段、治晕都很好，玛丽的连段也很出色。这两个角色更出彩啊，是因为超必杀的恐怖伤害。同时，像里克里斯一旦抓住机会，在实战中也可以轻松的2B、2A、6A 接打击头、接必杀，打出超高的伤害。哎，就这种啊，就是接上必杀就非常厉害了啊。这里呢，我们着重介绍一位和八神对标的角色啊，光明诱使真悟。这伤害真不是给你嘻嘻哈哈的啊！你敢不敢站那儿不动吧？我就问你，敢不敢跟我比划比划？再就是一拳超人拉尔夫的宇宙幻影，这俩山屯子啊，都属于伤害是对，哥你说的对，伤害摆在那儿，但你能打中啊，你也是本事。6、抗击打能力，扛揍我就不用解释了吧？老妹儿啊，这些事儿都不是事儿。我就问你一句话，你扛不扛揍吧？基本女性角色啊都不扛揍，但男性角色中啊，猴子啊比女性角色还弱。这棍子比例王那更是防御力的反向天花板了啊！以上6个方面基本可以代表了拳皇97这款游戏的强弱定位评定标准。再就是呢，操作这些角色高手的性格，适合玩什么类别的角色，是沉稳型的、进攻型的、华丽型的。但目前高端职业赛场上只有一种型才能吃得开、吃得稳，那就是沉稳型的。所以呢，八猪门是稳中至稳，带动了大门因为猪流气啊，当然也包含千鹤啊流气所带来的强力错觉。正所谓有气儿大门横着走，无气大门像条狗啊，所以那些华而不实、不够稳健的角色，也只能是时代中的眼泪，懒弦子中的懒弦子了。也许啊，光明诱使照样有高手能玩成神，也许吧，那只能是也许了，你还能咋的？但是版本不更新，基本强度定性是吧？你就不可改了，这个事实就摆在这儿了啊。视频最后呢，补档一下八神的各项能力。八神这6项能力啊，基本都是顶尖啊，综合第一没毛病。何况呢，八神首发啊，对诸侯、千鹤、流气儿都很友好，本身呢对气的依赖也不是很大啊，不像大门真气加射这样的，有的时候没有气儿练个鬼步还有很好的效果。草地精的话呢，上手难度呢就很高，对新手呢不友好，牵制防御能力也一般，没有指令头、打击头，也没有捆头，但是治晕能力满分，集气能力和伤害也是顶尖。综合评定呢虽然不弱，但也只能是5强开外了，而且在小5强当中呢，它也只能是垫底。好，那么好，今天的视频呢也逼这么久了，感谢大家的大力支持和陪伴，您的支持啊对我狼来说啊真的是非常的重要。最后再跪求小伙伴们点赞、投币、评论、收藏、转发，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